大家好，我是 Eric，Dr. Chow 啊。今天要跟大家讲的是这个计算机科学的这个 major。那我们常常看到有一个就是说要比较 computer science 跟 data science。那今天我来把这个题目稍微改一下，就是说我们不要讲 data science 跟 computer science，我们来比较一下 computer science 加 statistics 或者是 ECS。好。那先来讲一下为什么我会想要谈这个题目呢？之前我有跟一些人聊过，就是说我有讲过这个关系，就是说我们所谓的 computer science，就是基本上要学的是 programming skills 加上这个 computer core course，computer core system knowledge。OK，这是 computer science。computer science 差不多是这样子，我把这个字形稍微调小一点，我把这字形稍微调小一点。等一下，我把字形稍微调小一点，这个字形有点太大了一点。好，差不多是这样可以。第一个 computer science 大概就是 programming skill 加上 computer core system 的 knowledge 就是 computer science，然后 data science 是差不多是这个 programming skill 加上这个statistics，所以大概 data science 大概学大概差不多1/3的 programming skill，也就是一般学 website design 跟这个 Python 或 R language 这样差不多就够了，他不会学到 C++ 或 Java backend 的 programming，一般是比较不会。但是他会要求再学一些 data sampling、data theory 跟着 statistics，所以这是 data science。然后我们有讲过 machine learning，那么跟这个 data science 的关系是 machine learning 是你收集完资料以后，你做分析。你还要再加上 optimization，用过去的历史来做 optimization。OK，optimization，然后再来就是说 deep learning，deep learning 就是说你要有 optimization 的 scheme，然后要在这，因为你有很多层次，所以你要用到 neural network，这个叫做 deep learning。好，再下一个就是说 AI 的话，那么就是要有 deep learning。OK，就是所有 data science 相关的东西，machine learning 东西，deep learning 相关的东西，还要再加上 domain knowledge，像商学院的或 finance 的东西，我们叫 domain knowledge。这就是 AI。然后你的 robotics 呢，就是你要 AI 这些 deep learning，还有你的 electronics。计算几何学各种东西的 domain knowledge 有了以后，还要再加上你的这个 sensor 的技术、你的 actuator 的技术、制动器的技术，加上你的这个 mechanic，就这个机械原理。然后最后这种无人机的话，那就是一台 robot，但是要会飞，所以它还要再加上那个 aerospace。Engineering，还有Aero Electronics。OK，所以这个是我们之前有讲过的各个专业之间的这种关系。那我们今天所要比较强调的地方就是说，假如你主要学的是这个，假如你主要要学的是这个 AI 的部分，那你是要拿一个CS 学位，一般来讲，像哈佛那种学校，因为他教的比较细，他教的领域比较窄，所以他基本上大概只有教这个 programming skill，尤其是 problem solving 的部分多一点点数学。但是事实上，他的 computer system 没有教特别多东西，像 assembly 或是一些 parallel processing，他一般比较不教。然后很多哈佛的学生，他们就会去再加这个 statistics 专业，但当然，他的所谓的 statistics 有就加上某些。其他的东西它也可以去攻这些不同的领域，但是基本上这个就是我们所讲的 CS 加上这个统计学的这种念法。一般你讲是常春藤的 CS，一般它的 CS 没有特别强，
但是他们的学生因为也很聪明，所以他们一般来讲会再加统计学的这个专业。那另外一种情形的话，就是 OK，另外一种情形就是我们讲的这个另外一个 route，就是说，那你假设走另外一个走工程的方面的话，那像 Berkeley 的 EECS 或是 Berkeley 的 CS，怎么来跟这个？走比较这个常春藤系统的这种 CS 两个怎么比较？这是今天我们主要要讲的这个主题。第一个就是说，在 lower division，就是说你的大一大二要上的课来讲的话，那么在一般在这种常春藤的藤校里面，他们所学的东西是比较偏人文的，他需要你多做一些人文的基础的东西，所以一般来讲，这个 CS61 这个 assembly 跟 machine structure 它比较不学，那这个电路的它更不会学，所以他们大概就只有教你 Python、Java，或者是 JavaScript，或者是这个 discrete math 这些东西他会教，多变数微积分一般他们也不会教，那他们可能有的学生会去多拿这个 data processing 这些东西，所以他基本上他 lower division 会比 Berkeley ECS 这边会来的少一点，那同样他在 Upper Division，他们大概就只是集中在 Core CS 的几门课，就是一般我们看到 Core CS 可能会出现的这种 Database Algorithm、Programming Language，还有一些 Problem Solving 相关的课程，这些课程会在 Computer Science，就是蓝色的部分会在 Computer Science 系所会出现。那么我们所讲的 ECS 呢，它就是它会比较广。那我们先讲这个 CS 加统计。好，CS 加统计，所以它在 lower division 是基本的 programming 的程度，还有数学这个为主。那么在 upper division，它会走一些 CS 课程，大概就这样，它的 CS 就走完了。那另外就是有很多额外的这些课程。那么我们再来看看说，它只要再加统计的话会怎么样？那一般来讲，统计我们现在还是用 Berkeley 的统计来类比，因为同一家学校这样比较好比。那他以 Berkeley 来讲的话，他就大一需要必修这个所谓的这个 Calculus One Two 这两个课可以被Calculus BC 所抵掉，但是再来就是53、54这个 Multivariable Calculus 54的这个 Linear Algebra 跟Differential Equation，那这个是这两门课。好，再来就是说，到了 upper division，你要加机力学跟统计学。好，这个是必修的课程。那你只要是 major 的话，这个是 minor，是也要拿这些。只要是 major 的话，你要再加 data 八跟这个 data 133这个 stats 133这个 computing 这个 data 这个。好，这些是必修课程。这必修课程完了以后，他还要再学这么多这些选修课里面，他要选三门。OK，选三门，选三门就是说你可以在里面学费选三门。那另外主修，你想是 major 的话，minor 选三门，major 还要再选两门，不是在这个列里面的课程，还要再选两门。所以也就是说，major 跟 minor 差别就是 major 要再多四门课程，啊，那 minor 的话就是比较小一点，所以它就是这个是它们的差别。所以 upper division 的话，minor 是五门课，就过了那个 lower division 的这部分，它就五门课啊。然后那个 major 的话，它有九门课。OK，它有九门课，就是二加二，再加三，再加这个二，它有九门课，就是5:9的那种比例。major 跟 minor 之间的关系是这样。好，那这个是它的这个统计学。那我们再回过来讲，假设说这些统计学是这样学，那么假设我是 Berkeley 的 ECS 学生的话，那我有没有需要，或者我是 Computer Science 学生的话，我有没有需要再去拿一个统计的 minor？事实上是不需要，事实上是不需要。我们来看这个它的必修的这个所谓的这个这个 Calculus One Two 这两门课，那 Berkeley ECS 也是必修。然后53、54这两门课会被11、16B 跟16A 两门课所取代，所以而且16A、16B 教的比54、53还多，所以这基本上也被取代。然后再来
E34这个几率学被 CS70 取代，CS70 比 E34 还大。然后135这个统计学被ECS126 的这种那个 random process 给 dominate。事实上，random process 是比两门课这边的135跟150两门课，所以 Berkeley 的 ECS 这个126比远比这个还强。所以这些课这几个都被抵掉，也就是说，他基本上这些他们就拿掉。好，再来是说他的三门这个选修课里面，那么你假如说是这个 Stats 155，这个可以用 UGBA 的143取代。那15是这个 Prediction in Machine Learning，可以用 CS 189或 CS 189那个 Machine Learning 给取代。就这两门课。也就可以被取代掉。然后它的 programming 的部分，那么 Data 8可以用 CS61 比 Data 8还难，所以它可以再抵掉这两门统计的这个 computing with data 这部分。然后 CS100 或这的课可以抵掉这两门统计的两门 data science 课程。也就是说，这样看起来，你只要拿一个一些啊这个 Berkeley 的统计学。跟 ECS 是这样，所有统计学东西大部分在 ECS 里面都可以拿课把它抵掉。那至于说怎么抵掉呢？我们再回过来看。好，基本上我们不会建议为了要去抵那个课程，所以把这些课拿。我们基本上会建议学生呢，在通过你的 lower division 以后，再下面一件事情就是说，你就去看这个 AI 跟这个 robotics 需要的课程。那这个课程的话，我们刚才讲53跟16B 这两个是互相是可以互补，而且16B 比53还强，所以这个就是抵掉那个 lower division 课程。16A 也是好，它的 CS70 或 Math 55这个抵掉它的 discrete math 1126这个这个 CS70 抵掉记忆学，就是 Stats 134，然后这个126抵掉135跟这个152。但是它又有一个127，这个你可以去选这门课。这门课是在统计学里面没有的，这门课比较重要。好，所以我们刚刚讲那几门课抵掉189这个 machine learning，我们刚才讲可以抵掉一个 machine prediction in machine learning 那个课程。好，那再来 artificial intelligence 这个课程是 CS 有，统计学没有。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说，假设你这样拿的话，基本上整个那个什么，整个这个统计学是不需要拿的，对于 Berkeley ECS 学生来讲是完全可以罩住，也不用拿，而且他还在加拿他的这个信号学，还有 robotics。那么这整个完成就是我们刚刚讲的，我们刚刚讲的所打的字那个状况，就是说你会到达你的那个。你会到达你所想要的这个 machine learning，你这个 data science 加 optimization。OK，这个课程 optimization 这个程就是 EECS 127号课。好，我们刚才讲过这一个，那 data science 这个是用 CS 100A 那门课。好，然后再来就是说你的 AI 的话就是 ML 课，那个是188 AI 本身自己AI 本身I'm sorry，这是189 AI 本身有一门那个 CS 188的课程。好，那另外还有这个 deep learning 这个 neural network 呢，好像有一门这个叫做 CS 281的课程。好，那再来 robotics 就是这个 ECS 106AB 这两门课程。所以基本上 Berkeley ECS 所拿的领域，远远比你在这种常春藤，像哈佛他们的 CS 加统计学要宽很多，可以做的事情也比较多一点。
啊，这个是这个两边这个课程的这个比较。那么这个就是一般来讲，我们建议讲如果 division 这边念完了以后，你想走这个机器人的部分或 AI 的部分，那么你必须要再加学的几门课，一个就是这个多边数微积分，这个是一定要的啊。好，这个53这个是需要。再来就是说，这个你再加这几个数学课，1126这个 random process optimization 跟 machine learning artificial intelligence，然后有可能大波一的信号学跟2个 robotics 课程，这样子的话，你就是整个 Berkeley 的 AI 跟 robotics 就很够了。那除了这个之外呢，你再回去补你的EECS 的基本课程，看你不一一想再多补几门课，这些课程并没有真的那么重要，因为这些什么电路课程，你到硕士再去拿都还可以。这边的什么 database 这些要去什么 computer college 要拿都可以，这边并不是很难拿到。但是一般来讲，我会建议大学生还是在大学把这几门课拿掉。Algorithm programming language 以及 operation network 这个是 core CS 课程。那一般来讲，你升那个硕士班，这几门课还是需要。其他的这个什么 graphic security 这些课程也都很重要，但是看你的时间来定就可以了。这些事实上就是列为选修，有的话就去选。然后那个没有的话，其实要拿到这些课也不难，也不难。注册旁听或是怎么样，要修到这些课程并不难。好，完了以后，只要你有走商学院的话，那么商学院另外他会提供这个 UGBA 143这 Game Theory，这个我刚刚讲也比统计155那个课，他们不同系所之间的一些课程，彼此之间是有联动或者是互相 cover 对方的课程的状况。所以这个假设是这样的话，那在商业应用，只要你加 HAS 的 major，要远远比加那个什么加一个统计学来的重要。所以这是为什么我们所讲的这个 Berkeley 的 MET 来讲，你基本上可以从 CS 的 foundation 到 AI 到你的商学院的东西，但事实上它也把统计学也一起都兼顾了。那么这个是一个整个大的范畴的这种学术的路线图。那基本上统计学非常重要，所以很多假设你需要走商业用途的话，那么统计学加 CS 是很够的，就是你要去华尔街上班的话，这样子很够了。那假设你要留在 Bay Area 坐自动车，或是自驾车，或者是那个无人机，或是轨道车那些有接硬体的东西的话，那么 ECS 还是一个比较好的选择，而且 ECS 它所走的领域，事实上可以完全 dominate 我们一般所看到的 computer science，再去加上统计学那样子的专业。好，谢谢大家，今天就讲到这里。